哪儿薅头发救人的？哪有就这么走路就掉到水里去的？那我掉都掉了，你还能怪我呀？那我怪谁？你不是怕水吗？你还救我？最后一次了，我已经变成人了，我该走了，不伺候你。变回来了！你变成什么？嗯、可恶！你笑什么？你不也是落汤鸡吗？别动！放肆！